哎，我这二两银子到底去哪儿？ 送朕明啊，把东西留下。那就要看你的本事了。这上面倒是挺冷的。他怎么还不回来啊？该不会又跑了吧？ 白衣大侠是谁？糟了，李莲花呢？哎，哎，嗯，醒醒，哎。 哎，这我怎么在这儿？走错房间了？什么走错房间了？你喝多了吧？什么酒量？嗯，这个怎么又被你拿回来了？我跟你讲，刚刚宗振明珠出现了，想要把他盗走，幸亏出现一位白衣大侠，保住了他。白白什么？ 刚才那位白衣大侠绝对是个绝世高手，拿根树枝都能当剑，一招就把这宗正明珠给打跑了。你不知道刚才那一剑，剑之快，根本就看不清虚实。哎，剑在他手里飘逸灵动如蛇，剑气一出就气贯山河。哦，除了我师傅李相夷，我还真没见过这么厉害的人呢。啊，这这这这么厉害呢？哼，你又不会武功，跟你说这些干嘛？嗯，还是看看东西有没有丢吧。 玉怎么丢了？宗正明珠拿走了，怪不得。原来宗正明珠一直想要的不是这博兰人头，而是冰片。这冰片到底是干什么用的、啊？值得他费这么大的劲吗、啊？嗯，这个我还真不知道。 你们在这儿？你们大半夜溜进人家宝库做什么？怎么了？刚刚宗正明珠呢，抢走了一枚冰片，这上面有南燕的文字。我觉得这个金满堂好像有其他的秘密。南燕<印>？哎，你们有没有闻到一种熟悉的味道？ 生灵骨，生灵骨，是何物啊？我听我爷爷说过，这是古男印的一种猎隙他们挑选最通灵的白猿，精心养到成年，然后将白猿的皮生扒下来做成骨，还用它的骨头做骨棒。他们说这样做出来的骨，骨声，能直通他们的神灵。这古男印人这么残忍吗、啊？所以这香味儿，是这骨散发出来的。这个味道。 和之前金满堂屋中芷玉姑娘身上的味道是一样的，没错，就是这个味道。为何有这种香味呢？之前听芷玉姑娘说，这种香点燃可以麻痹痛感，升极乐之境。我当时还纳闷，这天底下居然还有这种东西。